年轻女子投案自首，一段杀子视频震惊民警。我说我把我的小孩杀了，我就可以进看守所，我进了看守所我就可以见得到。男友身陷囹圄，他竟决定杀死孩子再殉情。想到他的死了，我肯定也不得活了吗？这是怎样一位母亲？杀子视频的背后有着什么样的故事和隐情呢？荒唐的团圆梦，热线十二即将播出。2013年4月5日上午10点多钟，四川省仁寿县城北派出所的民警李浩正在值班室里值班，一个年轻的女子走了进来。她说自己的男朋友前几天被公安局带走了，她现在想要见男友。我们说不行，但你可以去看守所收一些衣物，因为就根据法律规定嘛，她是当时她老公是刑拘期间，是没有办法看的。这名女子听完李浩的解释就离开了，看到她情绪很平静，李浩也就没有多想。谁知在中午12点多钟，吃完午饭回到值班室的李浩又见到了这名女子。她说我上了人，你把我关进派出所看守所吧。我说什么你乱说啊，这东西都可以乱说的吗？她说你们不相信，我有视频。随后这名女子拿出手机并播放了一段令人震惊的视频。这名女子说画面里的孩子是她的亲生儿子，而她就是捂住孩子口鼻并用手机全程录像的人。因为视频的最终感觉上是小孩已经没有任何的动作，没有反应了，我觉得这是可能比较大了。然后我们值班组领导就跟我们就是所长报告了这个事儿，然后升到其他的人马上就带着这个女孩就去他们家去了案发现场。当时他们门就是这样这个虚掩着的嘛，然后我就直接把门开开，开开刚开始看就看着有一个应该是个物体，你看不到脸，看那个小孩子这样子就是这个被单这样搭在身体的上面，头是朝这边的，然后脚朝这边，那上面脸的上面一个蓝色组的垫搭在脸上。当时我们第一反应可能先救人，然后把那个人脸揭开，可以看到那个小孩当时鼻子啊什么的还有呼吸，然后就这样就这个毯子把包着，一把包起来先走，就先去救人去了。民警们先是将孩子送到了附近的仁寿县人民医院，但是由于当时孩子的病情十分危急，仁寿县人民医院建议将孩子转到成都市华西医院。晚上7点过，华西给我们传过来的消息说，这小孩救回来了。听到孩子抢救成功的消息，民警们都松了一口气，但是这件事仍然让大家感到很震惊。一个母亲为什么会对自己的亲生儿子痛下杀手，还要录下来投案自首呢？各位好，这里是正在直播的热线12，我是朝东。如果不是欧玉自己亲自记录了杀子的过程，人们真的很难相信一个母亲怎么会对自己的孩子下如此的毒手。而大家知道这个结果的时候，一定会感觉到非常的气愤而又感到无奈，因为欧玉这么做目的非常的简单，就是为了进看守所，进看守所就是为了见老公，见到老公他认为就团圆了，真是太奇怪了。我们接着看。通过审讯，民警了解到这名女子名叫欧玉，刚20岁，但已经有了一个2岁的儿子。事发前2天，她的男朋友刚刚因为盗窃电缆被公安机关抓捕归案，目前羁押在仁寿县看守所。她说我把我的小孩杀了，我就可以进看守所，我进了看守所我就可以见到他。当时我们觉得这个想法实在太荒谬了。因为当时感觉因为他要死了嘛，而现在要是大家一起死了就算了噻。4月5号早上，他就心里边就想着了，就把这个孩子怎么弄死。他心里面之前想的这个3个想法，就是说，毒死、淹死、捂死。2013年4月5日中午，等孩子的爷爷奶奶出门后，
欧玉便开始实施心中的计划。最终他选择用鼠标垫捂死孩子。为了让警方相信他真的杀了人，欧玉还用手机拍下他杀害儿子的整个过程。那当时你决定下这个手的时候，你心里难过吗？难过。欧玉投案自首后情绪非常不稳定，并有一定程度的自残行为，于是民警们决定让他见见孩子，希望他看到孩子安然无恙后能够放下心中的包袱。一看那孩子就开始尖叫，尖叫以后推到墙角，推到墙角又蹲在那儿地方，全身都发抖，发抖又哭又闹大喊。通过民警的一次次开导做思想工作，欧玉的情绪渐渐稳定下来，对自己的行为感到非常后悔。是我自己太冲动，做事情冲动，想法太偏激。而据民警们回忆，当时孩子见到妈妈后一直躲在爷爷后面哭闹，不愿意让欧玉碰他一下，并且从事发到现在，他只愿意跟爷爷奶奶在一起，再也没有喊出过妈妈这个称呼。等我出去后，我会对他做一个母亲应尽的职责，他怪不怪我都是他的想法，我无所谓。这是怎样的一位母亲呢？她有着什么样的经历？是什么让她轻易地做出一家人一起殉情的决定？为了进一步了解欧玉的个人情况，民警们联系了她远在浙江打工的父母，但是他们的态度令民警们大吃一惊。哎，他爸爸说当时这么回答我的，我这孩子不管他是杀人放火我不管，你们爱怎么着怎么着吧，然后就把我电话挂了。他们都不认我了。他们为什么不认你了呢？因为在他们眼里全无所做这种事情，因为我一而再再而三的让他们失望。女儿身陷囹圄，亲生父母却不闻不问，毫不关心，这实在令常人难以理解。而欧玉所说的让父母一再失望，这背后又有着什么样的隐情呢？欧玉出生于四川省内江市威远县一个普通的农村家庭，他的父母为了赚钱养家常年在浙江打工，他和弟弟由爷爷奶奶抚养长大。应该啥印象是比较好的，因为我基本上没让他们操过心。但是在即将上高中之前，欧玉觉得家里要负担他和弟弟两个人的学费实在不易，于是他不愿继续上学了。这一决定虽然遭到家人反对，但他还是执意辍了学。因为当时就觉得自己如果能早点打工，然后早点给家里减轻负担的话。2010年，年仅17岁的欧玉来到四川省仁寿县打工，而就在这里，他认识了一个改变了他一生的男人，23岁的张斌。对于跟欧玉相识的日子，张斌记得非常清楚。2010年6月21号。那时候我对他的感觉是特别的深切的。张斌是四川省仁寿县八里村人，上到初中后就没有继续读书，而是去了成都市打工。2010年6月21日，张斌回到仁寿县跟朋友在溜冰场玩耍时遇到了欧玉，他对这个白白净净的女孩一见钟情。回到成都后，张斌每天都会给欧玉打至少半个小时的电话，并希望欧玉能够跟随他去成都。我曾经就给他说过，我说，如果你是我有缘的话，我们两个在一起，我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掉一点泪的。我就那样给他说过。这些话语最终打动了欧玉，他选择去了成都。而张斌也兑现了自己的承诺，租了房子给欧玉住。然后每天我下中午不是有 K
中午吃饭是11点吃饭，吃饭2点钟上班，每天我就坐公交车回来的时候，有时候给他做做饭吧，嗯，要么就出去吃饭这些，回家出去吃饭聊这些。他每天都上班噻，我每天都在屋头耍嘛，然后他下了班回来，我也跟他生气，无理取闹，他都就是说都不得对我发火嘛，所以我就觉得他很包容我的。张斌的宠爱和照顾彻底打动了欧玉，很快，年仅17岁的他正式和张斌同居了。每天张斌去上班，欧玉除了上网就是出门去玩，把要赚钱供弟弟读书的想法彻底忘记了。而这一切，欧玉一直瞒着父母，没有跟他们说，我说我在成都找工作。直到2010年年底，欧玉才将交了男朋友的事情打电话告诉父母。欧玉的父母了解到张斌的情况后，强烈反对这段恋情。像这时候我觉得也很正常的，第一你又没车没房又没事业的，嗯，我就觉得嗯钱不是很重要嘛，然后只要两个人努力去奋斗的话，肯定就会有很好的一天。与欧玉父母的态度不同，张斌的父母得知儿子找了一个比自己小6岁年仅17岁的女朋友时，表示尊重儿子的意愿。像俺两个妹妹，还两个妹喜欢，你老人家都没意见的噻。俺那两个妹喜欢你，惯了老人家，你不那么做。不久后，欧玉突然发现自己怀孕了，这个消息让张斌非常高兴。我说我想要个孩子，因为那时候我母亲一直就想把一个。抱孙子了。而欧玉则感到迷茫和恐惧，不知道该怎么办。张斌就想尽办法说服他把孩子生下来。也算是骗了嘛。当时我就是这样说，我说你不可能怀就怀上了，你就把他打掉了，打来丢了嘛。我说打来丢了，说丢了之后的话，几个月那就不能怀孩子了。我就跟他这样说的。在男友张斌的一再劝说下，欧玉决定生下这个孩子，她也开始为成为妈妈做一些准备。我有看，我怀了孕过后我就有看那方面的书嘛，然后在努力嘛。哦，那当时你们经济负担重吗？有没有考虑到这个问题？没有。你就是说，就是关于生孩子这件事，你没有想的太多，是吗？嗯。你觉得有了孩子是一件很简单的事儿，是吗？嗯。欧玉怀孕后，张斌就跟单位请了长假，在家中照顾她，而这一切欧玉都不敢告诉自己的父母。因为害怕爸爸妈妈反对嘛，就是我害怕他们就一下子从浙江跑回来，喊我把我儿打了。自从欧玉不顾父母的反对坚持跟张斌在一起后，他与父母的关系就开始恶化，联系也变得非常少。直到欧玉怀孕6个多月时，张斌才给欧玉的父母打了电话，告知了这一情况。欧玉的母亲态度依然强硬，要求欧玉打掉这个孩子，与张斌分手。他就是觉得要有钱才能生活嘛，因为他始终觉得这个社会是很现实的，就是没得钱，虽然说钱不是万能的，但没钱是万万不能的嘛，他就一直都觉得。尽管父母自始至终都极力反对，2011年8月，欧玉还是生下了这个孩子。随后，他们带着孩子回到张斌在仁寿县八里村的家中。张斌一家住在3间简陋的平房里。屋内几乎没有几件像样的家具，并且潮湿凌乱。但从小生活在家庭条件相对好些的欧玉并没有介意。我还是觉得无所谓，因为我觉得只要他对我好的话，就啥子都无所谓。
张斌的父母看到小孙子非常高兴，平日里对欧玉照顾有加，什么家务活都不让他做，孩子也主要由老两口在带。平时到屋头，那就是看电视。但渐渐的，欧玉发现有了孩子后，花钱的地方多了很多。五口人只能靠张斌母亲做清洁工，每月挣了800元钱，以及张斌的父亲之前打零工积攒下来的一点微薄的积蓄支撑着。于是他产生了去浙江跟父母一起打工的想法。我出去锻炼几个月，他也跟我之前说了一句话，我说你出去锻炼吧，这个不。但令张斌万万没有想到的是，欧玉走了之后，竟然与他慢慢的失去了联系。是不是因为当时你动了念头，觉得跟他在一起生活确实压力有点大，你开始有点害怕了，就不想再跟他这样下去了，就重新开始生活，是可以，我可以这么理解吗？可以。哦，那你这个思想的转变是因为你妈妈发现了生活的压力，还是爸爸妈妈劝了你？嗯，都有。欧玉的离开给了张斌很大的打击，他找到以前在社会上认识的朋友，每天吃喝玩乐，不务正业。原来嘛，那还比较幸福，打过过后，那都拿小人好几个，我就这么轻。后来他们就说，要不要去做一件事？我说做什么事嘛？他说要么就和他们出去就做偷光，两三个人出去嘛，一天晚上回来的话，一个人要分几千，一万块钱左右吧。张斌认为欧玉离开的最大原因是嫌弃他没有钱，于是在同伙们的怂恿下，他在半年内参与偷窃电缆达20多次，并将得到的赃款打到了欧玉的卡上，希望他回心转意。多次作案后，张斌觉得这样下去肯定要出事，就决定金盆洗手。随后他找到了欧玉在威远县的家，跟欧玉的家人表示欧玉必须和他一起抚养孩子。得知消息的欧玉从浙江赶回老家，见到了张斌，还是想他，所以我很纠结，一边是生活的压力，一边是爸爸妈妈的不同意，然后又觉得如果离开他的话就对不起他。我当时给他回家说了一些话，我说这样，你能否看我最后一次行动吗？我说，如果是在一年内我没有做出任何成绩来的话，我们两个我主动向你提出分别吧。张斌告诉欧玉，自己为了赚钱，冒着很大的风险在外面做了犯法的事儿。这些话让欧玉的内心受到很大的震动，他没有细问，便同意跟张斌回家。我就觉得是自己害了他嘛，是我害他走上这种犯罪的道路，然后我就希望自己能够回到他身边，然后让他不要再去犯罪了。欧玉再次回到张斌身边，彻底激怒了他的父母，他们声称要与欧玉断绝关系。即使他们不能理解我，我也希望他们能够原谅我。我再说是不能原谅，只希望他们以后不要排斥我。两个年轻人重新回到了仁寿县八里村，准备开始全新的生活时，2013年4月3日，张斌因涉嫌盗窃电缆被警方在家中抓获。欧玉想起张斌曾经跟自己说过犯了很重的罪，因此他认定张斌肯定是死罪难逃。他就只是跟我说，如果有一天再抓到的话，就可能永远都回不来了。2013年4月5日，在张斌被抓走的第三天，欧玉跑到城北派出所要求见张斌，但被民警告知目前还不可以。他感到很绝望，萌生了殉情的想法。
我想到他都死了，我肯定也不得活了嘛，我也已经很绝望了。然后我和我老公都死了的话，娃儿也就很可怜了，没得妈了会的。然后我就想到我们一家人一起死。2013年4月5日中午12点多，侯宇带着存有杀害儿子全过程录像的手机来到城北派出所投案自首，随后警方将欧玉刑事拘留。这件事儿在常人眼里真的是太荒唐了。先来介绍一下到场的两位嘉宾，这位是潘越律师，这位是心理专家杨锦老师，欢迎二位。今天呢节目没有开始，大家就踊跃的在微博上发言，在这儿我们也希望更多的朋友赶紧拿出手机扫一扫屏幕下方出现的二维码。我们先念其中的一条啊，来看这条。这是一身艺术细菌的文艺男青年，同是人兽人啊，我首先感到的是震惊和悲愤，这个首先是对法律的无知造成的，难道他不知道男女嫌疑犯不能够关押在一起吗？其次要延伸的话题是未到法定年龄就生孩子所带来的恶果，自己都没有能力养活自己，又有什么资格养活孩子呢？实际上这个网友啊，他在提出这个质疑的同时啊，在总结，就说这个欧玉他的想法是太过偏激和极端了，是吧？很简单，他就说老公犯下重罪肯定活不了，那我也不活了，那我们俩一不活孩子就没有父母了，所以孩子也不应该活，于是准备给他捂死，是吧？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疯狂的想法呢？嗯，其实首先从认知上，就是刚才那网友说的特别的无知，然后从情绪情感上，其实当时欧玉面临着一个特别强大的一个心理上的一个刺激，就是她没法见到老公，而且她会按照她的那个性格是极端的悲观，然后呢还有一个她是完全的依赖，她会觉得这个世界上她全部的心思，包括她跟原生家庭跟她的这种决裂嘛，她的全心就是我的男朋友张斌身上。那你现在不让我见张斌，那我们怎么办呢？我只能同就是共同灭亡，自我的毁灭。那至于孩子，我觉得她靠她的独立性去抚养这个孩子，包括说她跟母子的连接已经不是那么强烈了，所以她会想着我只要见到我的男友，只要我有什么样的手段什么样的方法极端恶劣的，我只要能见到他，满足我现在的短期内的这个目标就 OK 了，所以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嗯、对，那到底这个张斌犯下的是什么罪？有没有欧玉想的那么严重呢？这个罪肯定是不轻，因为我们现在注意到一个事情，就是他盗窃的时间非常长，多次盗窃，而且盗窃这个他的金额也很大，因为去一次就能分到几千元甚至10000元。嗯、那么他所涉嫌的罪名有这么几种。一个是一般盗窃罪，如果他盗窃的是没有在使用的电缆，但是如果是正在使用的电缆，这个情况就复杂了，他涉嫌三个罪名。如果盗窃的是电力设施的电缆，那么是构成的是破坏电力设备罪啊。然后另外如果他使用的是盗窃的是广播和电视的，这叫破坏广播电视设施罪，还有一种叫公共电信设施，就是我们的通信电缆。这三种罪名都比一般盗窃罪的量刑要重，所以欧玉觉得害怕担心，这是对的，但是因此就把自己的孩子杀死，然后说自己也不活了，这种想法是错误。对，万幸的是最终这孩子还是被救过来了，是吧？那这个欧玉他为此要承担什么样的法律责任呢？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故意杀人的一个行为，他要以故意杀人罪，我们说是处于死刑，然后根据情节，如果情节轻微的，故意杀人罪与其他罪行不同，我们刚才说的盗窃罪是说犯盗窃罪的处3年以下徒刑，然后呢如果是情节数额巨大的，数额特别巨大的，但是故意杀人罪我们先说的就是处死刑，然后再从情节上往下减。那么在今天的案件中，欧玉虽然是有故意杀死儿子的行为和主观的故意，但是孩子呢并没有死，他属于是故意杀人一种未遂的状态，量刑会减轻。同时呢他也有一个自首的情节，这些都是减轻处罚的一个情节。哦，你觉得他的这种情况算投案自首是吗？嗯，我过去但是有些朋友就说好像他不是为了投案自首吧，她就是为了和自己的老公啊能够在那个地方团圆，那是她自首的目的。我们自首行为要求是主动投案，如实供述自己的罪行。那么犯罪嫌疑人主动投案，如实供述自己的罪行，主观上的目的可能是不同的。像这样的寻死刑的是一种，也有悔罪型的。那么欧玉显然不是一种悔罪型的状态，但是她仍然符合自首的条件。嗯，好，我们继续来看另外一条微博，这是痞子王86
他说不能理解这个女人啊，为了男友可以亲手扼杀自己的孩子，因为各种各样的压力也曾离开这个男人，这到底是一种什么爱呢？确实让人非常的感慨。那么我们也不禁要问啊，实际上这个欧玉他对这个张斌的爱，你说坚决吧也坚决，你说反复吗他也反复过，他为什么会有这种表现？其实从这个整个小片给我的那个讯息来看，我分析简单分析一下欧玉的性格，其实他是蛮依赖周围的人对他的影响的。嗯，你看他在自己的原生家庭里，父母是那样对他，他就完全依赖父母。就是小的时候他自己形容，我还是个比较乖的孩子，很听话。那一旦呢他到了外面打工，认识了张斌以后，在张斌这样就是我会不让你流一滴眼泪，我会宠着你这种话语说，他马上又觉得我又完全依赖这个男人了，然后17岁就跟这个张斌同居了，并且很快就有了孩子。那其实在有孩子他肯定会内心很恐慌，是要不要这个孩子，他内心肯定会有挣扎。一般的人如果跟原生家庭联系得很紧密的人都会告诉父母，但是他没有说，因为这时候张斌在他身边一直劝导他，所以呢他就一直隐瞒到这么长时间，等到后来张斌打电话，所以可见等到他再回到父母身边，他又变成了思想有很大的冲突，是听父母的吧，跟他断绝关系吧，我就不别回去了，他又消失了一段时间。对，所以你看他这个人没有独立的自我分析的能力，完全没有，他的心智非常的不成熟。对，是吧？嗯，好，总而言之啊，这欧玉在狱中还是表现出了非常大的悔意，那么他的这种悔意是不是能够得到啊这个男友父母的原谅，还有他面临的将是什么样的刑责呢？我们接着看。张斌得知女友差点杀死自己的孩子后，不仅没有责怪欧玉，还感到非常自责。但是我心里面一直觉得是我对不起他，他才会做出这样的傻事来的。而对于欧玉企图杀死孙子的事情，张斌的父母虽然难以理解和气愤，但最终还是选择了谅解。3天，你们帮不了3天，我谁都没敢出来。就自从那天我看了那个欧玉之后，我知道还是有点好感，有点好感。知道年轻人嘛，哪个没有犯过错嘛？2013年9月4日，这起令人匪夷所思的亲生母亲杀子案，在仁寿县法院公开审理。阅卷以后，然后我们就感觉这个案件特殊，就联系欧玉的家里面，也就是说希望沟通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况，然后家里面亲人都拒绝出庭。相比欧玉家人的绝情，张斌的父母还是希望欧玉能够早日出狱，毕竟老两口年纪大了，抚养一个这么小的孩子显得有些力不从心。他们向法院递交了谅解书，希望能够轻判欧玉。他只要有心在这个挨了味儿了哈，我就去把工资分了，对不对？当地的社区干部和群众呢，都对他们家人应该说都比较同情，都希望呢法院能够对他们从轻处罚，让欧玉早日回去照顾他的小儿子。据了解，由于欧玉被刑拘期间情绪常常失控，城北派出所的民警就带他去了四川华西精神鉴定中心做了精神鉴定，结果显示欧玉患有待分类的精神障碍。他有精神障碍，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有精神病，也就是说他不能够全部承担到他刑事责任能力。仁寿县人民法院在综合考虑这起特殊的案件所涉及的多个因素后，认定被告人欧玉犯故意杀人未遂罪，判处有期徒刑1年0.6个月。宣判后，被告人欧玉服从判决，并表示会在狱中好好表现。我就想早点出去，把娃儿带好，然后等我老公出来。在看守所内的张斌得知欧玉的判决结果后说，等恢复自由后，他要好好补偿母子俩，先跟欧玉把结婚证补上，认真承担起一个丈夫和父亲的责任。在节目播出之前呢，我们做了一个微博的调查，题目是当这个爱情遭遇经济压力的时候，大家应该如何来选择，看看各位的意见哈。这位是心远欲忘言，说人生啊，遇见真爱是一件难能可贵值得珍惜的事儿，生活只会苦一时，不会苦一辈子，所以呢，如果是真爱请坚持，但是一切都要在法律允许的范围之内进行，不要给生活火上浇油，说得真好。另外这位小小的花裙子
说看具体啊用什么心态去对待和处理了。要知道压力是可以变成动力的。你看大家啊说的都在点儿上，尤其是提到这个心态的事儿。那么虽然啊在今年的十月份这欧玉就要出狱了，但是啊这医生也给了他一个诊断，叫带分类精神障碍。杨姐，你是专门研究心理的，这是一种什么样的心理疾病？这个带分类的哈，我们都说心理异常的时候，我们就可能会有底下几种分类，比如说是他人格障碍，就在少年的时候他已经有点形成了，到成年时候显现，比如反社会啊，完全的依赖性人格。那还有一种就是我们症，还有一些是神经症，但是还中间有一大块就是精神障碍。对，这有一张图表，大家可以看看啊。那个精神障碍呢，可能有心境的障碍，比如说双向情感障碍，早晨没事儿，等到晚上又痛哭流涕，就这样。还有一个应激相关障碍，就受到某种事件的刺激，比如说地震，很重大的事件的刺激。然后就是生理心理的障碍，就是厌食症、暴食症，然后还有就是癔症，就是歇斯底里。那带分类的呢，就主要是在精神障碍这一类这一大块下面，它没有哪个像特别典型，所以就是带分类的。那你的直觉，你认为欧郁应该是偏哪个呢？我觉得还是偏向应激相关障碍，就是它有，就是第二种是吧？对，比较突发的事件的这种。对，大家也非常担心啊，说这十月份欧玉就出狱了，然后他的这种精神状态是否能够尽一个母亲的职责呢？首先啊，咱们要确定一点，抚养孩子既是一种义务，也是一种权利，因为他本身他是母亲，他有权利要跟自己的孩子生活在一起。那么他能不能抚养孩子，要看他出狱之后的精神状态。如果说他虽然患有这种带分类的精神障碍，但我们看到他不是完全没有民事行为的能力，是吧？他还是有一定的控制自己和辨认自己行为的能力的。如果他这种状态能够抚养孩子，他跟孩子在一块生活，实际上对他和对孩子来说都是一件好事情。但如果说他当时的精神状态不行的话，那么恐怕要考虑由其他人来抚养。对，那到底行不行呢？我想听听这个杨姐你的直觉。这样，在刚才听到采访欧玉的时候，他用的词啊条理都非常清晰，对，就是可见他没有在一个特别强的精神刺激的情况下，他是可以很平稳的跟人家沟通的，他甚至说答对都如流。那可能就真得看欧玉回到家以后的表现。其实反而我现在其实挺担心那个孩子的，因为那个孩子受到了亲生母亲这样的对待，对于孩子的内心会产生很大的阴影。别看是两岁的孩子，这在潜意识里都是一种很创伤的经历。对，我们看到现在这个事儿已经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了。那么这个孩子的爷爷和奶奶都选择了谅解，而且呢他们给法院写了一个谅解书。最终呢对这个欧玉的判罚好像我们认为也比较轻，是不是跟他们的原谅和这封谅解书有直接的关系呢？是这样的，故意杀人我们说了，故意杀人犯故意杀人罪情节较轻的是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那我们看到呢，欧玉的量刑实际上低于了3年，这里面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在诊断的时候确定他是患有一个带分类的精神障碍，是属于一个限制刑事责任能力，这是一个从轻和减轻的情节。另外我们也谈到了他有自首情节，还有受害人本身家属的谅解，这些都是法院最终考虑对于欧玉如何量刑的一个条件。爷爷奶奶虽然谅解了，但是我们发现啊，这姥姥和姥爷到今天都不认他们，而且对欧玉非常的排斥，非常的拒绝。那姥姥和姥爷为什么对自己的这个女儿这样呢？杨姐，我觉得其实在欧玉父母的眼里，他对这个女儿的要求是非常高的，而且我可以这样形容一下，他们的父母好像对这孩子的要求有一种情感上有一种洁癖，就是当你这个孩子不听我的，背叛了我们的意愿了以后，我就完全把你扫地出门。其实我觉得如果真的是欧玉的父母一开始就能给女儿足够的关心的话，其实欧玉不至于走到这一步，反而是她的公公婆婆也可能是因为有个孙子的原因哈，反而显现的是一种没有太原则的包容和宠爱，是家务活什么都不做，这也导致了欧玉走向了另外一个极端，就是全然的依赖。对，网友说的都非常有道理。再念一条哈，这是绿萝下的宗马，他说如果是因为精神病的原因做出如此疯狂的事儿，是不是需要强制戒疗？是需要吗？需要强制治疗，是指的精神病的话，如果不负刑事责任是要强制治疗的。那这里其实我们还关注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这两个人的年龄是很重要的。欧玉只有17岁，我们国家规定呢，一个人结婚的年龄是20岁，这是有原因的。25年相依为命，
竟被一纸鉴定判为不是亲生。开这种玩笑怎么可能呢？上百余天找寻真相，却让一家人走到了崩溃边缘。每一天都是一类型的误会究竟因何而起？深深的亲情又该何去何从？黄石奇缘热线12明日播出。